今仔日是12月26，也就是甲新年上尾一个天赦日。伫咧民间的信仰内底，这就是向玉皇上帝来忏悔、请求赦罪的好时机。伫咧台南是有供庙来款福地啊，互民众会当摕来祈福，也办法会替信众来消灾。 台南真出名的台湾小庙天坛，伫过年前有真侪人来庙拜拜。原来记得是甲新年落尾一个天赦日，不少信众夜香读素文，祈求消灾解厄。无论伫庙内也是庙埕，嘛通看到桌顶一地地福地啊，这是庙方特别款的贡品，每一项都有特别的意思。都爱有用来提供呢拜拜呢。就像我们的隔岸，就步步高升，还有呢。 这个是鲜渣，中药的鲜渣，圆圆满满，寿面就是祝福，就每一位那个信众都可以长寿。另外，伫永康的凌霄宝殿武良宫，人共款客，即天庙方唔那办法会替信众消灾祈福，也准备通天香甲祈福针，互信众卡，这嘛向顶甲信众求的代志，互天顶的神明知影。外口阁兼有现煮的红圆，互大家食了事事顺利。阮兜拢有惯习讲，今年的最后一天的迄个天赦日会当款几道，然后来遮感谢众神的庇，然后我会传遮的纸拢是家己拗的，拢较有心意。每一厝的天赦日、平常日，拢有点通天香。何谓通天香？就是主打天庭啊，甲所求啊，所愿的安尼。 一定有求必应。庙方表示，伫传统习俗内，天赦日是一档内面的好日子，嘛，互人讲伫即天去拜拜，通赦免家己的罪孽。一档敢若会出现6至7概念，是真难得的良时节日。记者李顺台南采访报道。